画长华，首先画出几片叶子，叶子的形式要简练，简练的叶子才能留出花的位置。画花的时候要表现出这朵花是从叶子中间出来的，除了挡上的部分之外，花瓣的任意表示形式都不可缺少。画出的花瓣要灵活婉转，这样的花更要注重它翘出的部分，让花瓣婉转柔和。花头画完，点上花蕊，这个长花我们就画完了。在四周可以再补充一些叶子，让长花更深奥。感谢。